很有吸引力也是对台湾年轻一代有一种说服力。那个八田羽衣，他就当时候就在台北的善导市那附近成立一个叫做土木测量员养成所。土木测量员养成所，也就是说他要训练一批基层的土木能够测绘的这样的一个技术人员。那陈明德当时候就是第4届的毕业生，第10届的毕业生在那里。那不是一个很漫长的一种学制，可能2年就让你毕业了，因为整个日本的殖民中后期，它不断的在每个地方都在做各种大型的基础建设。那何明德他就当时就走这条路进去。那等到你看到的这个1976年，他出来代表大家说这中间可是有一点学问的，有一点技术的。其实他的知识已经不同于后来的正规的所谓的这些土木或者这些相关的这些知识系统，因为战后台湾接的变成美国式的系统这样的处理的，所以某个意义上我会说它形成一种潜伏在底下的地方知识的传统，也就是说它本身在日治时期是最早批被训练出来的土木测量员没有错，可是它的整个知识系统跟实作现场的实作那些经验都是日治时期留下来的。那他为什么不继续当？因为他在日治时期已经当到嘉南水利会的民雄江错店监视站的站长，就是一个基层的水利单位的一个站长。那很多的资料告诉我们说，当时候台湾人再怎么行，也只能担到就是这个位置，就叫做监视站站长。在上面的就要日本人当了。那本来陈明德一直是在这个位置上。那在国外的记者采访的时候，他讲一段，他说遇到了228事件，在国内的资料都没有呈现这个。他说228事件之后就换话，他不要再待在公务机构，他就自己回乡去开了一个杂货店。那是他进来这个行善团的时候，他是一个杂货店的老板被找进来这个情况。那到后来大家才知道说，哇，他是有这些所谓的水利桥梁这些基础的能力。好，那连续几天那个科长被围剿，就是这个很早的是1976行善堂所建桥梁验收无毁损现象起疑，土木科长勿乱倒官腔，希望主管一一勘察是否安全。就是说，现代性，如果说桥梁的治理是一个现代性重要的一个课题之一，那这个东西在台湾的历史上，那为什么会出现一个中南部很长期到现在就是在浅山的山区，然后比较市区的边缘地方，大家都还是很愿意嘉义行善团去造桥。那显然说，这个现代性的镶嵌不是那么一刀两断的说，这边是以往，那现在是进入完全不一样的，就是很特别的留下了这样一种地方知识的一个传递传演方式。那麦格赛赛的社区领导人讲，等到再过了刚1976，再过了将近20年18年左右，那这个嘉义行善团的首届团长何明德，在政府推荐之下，他就获颁了麦格赛赛社区领导人奖。他是1922到1998，那他是工学校高等科毕业后，在财团法人土木测量技术员养成所就读。好，那这是在他过世之后，去他家采访，那他女儿也接手。他们在革命的过世之后，这个组织呢产生一种很特殊的分裂方式，分成3个团体。其中一个叫社团法人嘉义市嘉义行善团，他们是说何明德老先生在最后那几年交代大家要让他立案登记合法化。然后呢，这个何明德的女儿这边说不是我爸爸从来就说为善不欲人知就是一登记就大家都知道所以他们决定就不能去登记，去登记的是背叛
那另外还有一群人，他们是在早一个时期，他就自己跑出去了，那时候更早的时候是有一群，他们叫做涉入造桥这回事，恐怕会遇到很多的纠纷，而且他们一直在主张说，募多少钱就要用掉多少，才不会留下钱产生问题。而且你如果留下钱，你怎么在那张黄纸上面交代得清楚？说这一次因为太多人捐款，那不得不留下了4000万左右。各位不要笑，现在每一期每一个人或者以家户为单位这样捐款100元，每一期竟然可以募到3-4千万这样子，所以就产生了蛮大的结余。一座桥梁一座普通尺度的桥梁建造起来1000多万，那所以每一期这样子募进来，如果不是它有2-3条桥同步在进行，它就会一直结余，一直结余。那一直到今天，他们的组织的遇到分裂方式都是这样，它内部所谓改革派跟传统派就是这样分的，就是到底造桥这回事是要越来越专业化，越来越委托专业者来，还是说是循着何老先生当时候留下来这一套方式，以及尽量都要写成那个黄纸跟上篇去做报备等等。好，那这是他们第4届毕业生的合照。那这一群人这样，你看他们穿着，大家就知道，也是属于在日治时期就是中阶的这种乡绅中阶的乡绅知识分子这样。那高阶的就是去念总督府医学校回来的，你看到那个或者进入蒋渭水的文化协会等等这些人物。那这些人呢是中阶的就是说他是念土木测量养成所出来，那但是也是很不得了，就是当时候第一批这种基层现代性的这种土木知识的一个第一代人物。那后来这我是从一本最早期的传记截取出来，因为那个土木测量学校后来移到瑞芳去，就叫瑞芳商工还是高工？那其实不是这个就是他们在养成所那个年代拍的。好，那在他家里呢，我就看到说，那他们到底怎么造桥，用什么方式？那看到他很多手稿，还蛮高兴的，就是用那个小学生的画图纸，然后这样的图有什么特性？也就是说，它是一种能够把人力、物力人员怎么做什么事情，组织动员起来的图。可是它不是当代所谓的一种明确的所谓的工程图说所以你看那个1976年他们那个争论那个陈明德，当时说陈明德，他说有我们都有送这些图去乡公所里面备案，然后有再送到县政府去他送这样的图那对，可是这样的图有没有效用？太有效用了。这样的图，它只要底下是几个所谓的工班的网络这个是绑钢筋的，这个是灌浆的，这个是挖那个基础桩是干嘛？它就这些网络跟它连接在一起，而且这些人也都对上天有敬意，对神明有敬意的时候，这张图呢比什么东西都还有用，因为大家一看就知道我要做什么，他要做什么我们有一个戏称说，不需要指挥的交响乐团就是这样你起根稿大家都一来做起来，一来做起来，看这张图我就知道怎么做，材料要多少等等，所以它是一种我说是叫做一种实作的动员的一种图示。那这种东西是一个地方知识重要的传递的媒介到现在你看很多地方动起来，在有一些共同实作的这个过程里面，都是这一类的图不是等一下我给你看的那种图好，那他们慢慢就连接一群很棒的一个工匠的组织这些工匠组织他们怎么考察比如说有一位到现在何明德先生过世以后，团体分裂成3个团体，结果呢中间有一个师傅，这3个团体每个团体都不想让他走，所以每一个地方都看得到他就几乎专做这个行善团的这样的一个处理的师傅。所以我说组织的分裂，可是技术的节点呢没办法分裂
那我说技术节点，就是说每个人都看到这位工匠那么优秀。那最早期何明德怎么发现这位工匠？因为他们家附近有一座庙宇妈祖庙要重修，那庙的建造其实很细致的，你看那个，尤其到最后那些那个叫什么啊？我不会讲，那整个那个细致的那些装饰结构的时候，那就看出一个工匠的能力。结果他看到当时候那一位年轻人，那接着就把他网罗进来行善团里面，一直到现在。那这是非常多年前他们的一份。每一次他们都是这样子，比如说每一条桥建造大概都1000多万左右这样子。好，那这个是后来何明德先生过世之后，新的团长一样是用地方知识的一种传承方式形成一种所谓的示意图式的工程图说这种图都不是所谓精确的图，但是大家一看知道要怎么做。好，那就刚谈到有一个问题，就是说，等何明德先生又过世以后，接着真的是没有一个是水利工程的专业者，那造桥的技术是怎么传承习得创新？所以这个例子是让我特别看到地方知识的精彩之处，也就是说。你可以去问他的结构技师在哪里，土木技师在哪里，水利技师、地工大地工程、水法技师、建筑师在哪里？其实都没有。那到晚近，他们才聘了一位建筑师当做就是一个有几职的一个顾问就是说有这位建筑师帮忙再查核一下前面这些要素。那晚近是几年？这2、3年内来聘进来。那之前全部都是地方知识传承。有一套流程，就是说乡里核报过来说希望建一条桥，他们就派员过去勘察我也跟着去勘察过一次就是这边看那边看，然后左边看右边看，看完之后就说就就开始挖下去，然后水抽出来之后就说看到那球底头，有球底头这种有的问他说我说了很多地方知识的元素，就是说他看到那种。南台湾特有的一种粘土层那地方上就叫做北省头、九堆头。问大家怎么写，没有人写得出来有一次我在一个场合里面是成大的建筑博士班的几位朋友在场他们也是南部人，就说对啊，我们地方都说九堆头、润盖头、什么头但是写不出来就是一个代代相传的那。他们这样子在这种浅山地带造桥几十年下来，他们就自豪自称说我们是欧白钢钉书，我们是黑牌工程师那黑牌工程师他说，但是我们黑牌工程师比正牌的厉害因为我们对这些土质、水势等等，我们的了解都太多了。那我们除了桥之外，不做其他工程。那凡是桥。但是我们不去跟政府发包的桥或者商业这个营造团体建造的桥去做，让对方觉得说我在跟他竞争。那所有这之外的桥，他们都来做，就是用一个志工的方式来做。所以他们说这样传承下来，我去访问他们的时候，每一个团体一个延续最久的团体已经建400多座桥，那其他2个团体有300多座桥。那到今天可能是600多座桥这样子。那2、3年前有一次风灾大水过后，那台南市市长赖清德，这个民进党的明日之星跟云林县长苏世芬2个人联袂去哪里去找嘉义行善团说，拜托你们来帮我们造桥。那这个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他们的造桥其实是。在南台湾，大家都知道他们造的桥不会有问题不然你一个县市首长还明日之星的，大家希望他变首都市长，变成总统这样的人物去拜托行善团。那为什么他去拜托因为他就跟你双手一摊说，台南市升格6都，但是还是没钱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区域它还是需要这样的一种机制来帮忙。
好，那我就说，像专家系统习得某些结构体知识确定性因素，然后呢，看土质抓水势，他们的用台语很会讲俩追水、俩老水等等，这是不确定因素。那所以进一步我把它概念化是说，这中间出现很多常识准则、在地分类跟默会技能。那所以在跟着他们在造桥的时候，他们会说桥顺路势，敦顺水势，桥要顺着路的势，路有一种势你如果逆那个势，会容易让那条桥不平安等等。其实后来我们都觉得这个抓得很对他曾经去修改一条原来公部门发包的桥那个桥本来会形成一种接近45度到60度那样的一个转弯的幅度，结果后来嘉义行政团承接以后，它就变成很顺的一种过弯的桥这样子桥顺路势，桥顺着路的势，路的有一种势水顺敦顺水势，桥敦顺着水的势，这种是常识准则。在地分类是像刚刚讲的主地头、非神头这种东西。默会技能就是你纵使知道前面这些东西，可是呢，我现场问他们那些理监事长期参与的，我说，那如果今天这位团长做技术决策的团长不在，凭谁在这里可以说，就是这里挖下去，然后这里下桩，下多少桩，多深，没有人所以最终还是要一个很强烈的师徒制的默会知识状态，才会让地方知识传承下来。就像那个何明德带出第2代的团长。好，那这个模式化的知识传承，这里就不多说。那他们有很多比如水泥砂石比那样的，要124还是237等等。好，这个我就不多说。那这是3个团体里面有一个何明德行善团，他们建的一个蛮有趣的跨越巴掌溪，一边是一个小学，一边是一个嘉义市一个蛮新兴的社区。大家在这条桥上其实都还蛮高兴的，常常会老小，就是像这种天气，晚上可以逛这条桥。好，那这条桥我就回溯，这是很多年前我还在南部教学的时候，就找回到很早期的吊桥工匠师傅，他们家里可能都从清代日治时期下来，都有人传承做吊桥的方式。那我的一个兴趣是在想说，那这种知识已经变成地方知识的形态的东西，它怎么传承？去他就很快拿一条绳子告诉我他怎么去抓一个吊桥那个承受的那些力道的方式。那这不是只有台湾这样后来我在看一些世界史上面的比较美国跟法国的造桥，他们说有一个时期可能是19世纪中后期之后，美国还大量的在往中西部在拓垦的时候，美国人用的一种实用主义造桥，比较像这位老兄这样的方式，就是用很多铜锤、很多的滑轮、很多的这样的绳索，就去测出一条桥大概是什么样子的造出来。可是法国人特爱数学任何一条桥没有把数学算到很精致的时候，他不愿意造桥，所以有一种很特别的技术文化的分化。好，那为了这条桥，我也去问这位是成大建筑系毕业，在嘉义市的土木课的课长那我去问他，他就拿给我看这个图他说这个图是建造以后因为要给公部门做一个流地址，要把它画的这种就是很精密的这种配筋图，然后要用什么比例，然后桩要下多深等等。那这种图呢，不是真正让行善团这种第三部门发动的这种技术成型，它只是一个公部门，它需要你给一个交代。那最后他们形成一种默契，就是说这种图如果刚好公部门这边他们有一些余款，他就去处理这样的图。那真正重要的是，私底下他们会签一个叫做结构安全切结书就说那个公部门会请行善长说，你在这上面签
保证结构安全。如果有问题找我们，不是找政府等等。那这个东西就私下存底那形成了一种这样的默契，几十年下来，30-40年下来，而且刚刚讲到明日之星这个赖清德那个市长遇到风来要来请他们说哇，拜托我的地方上的人民已经快受不了，没有桥可以通，只有你们可以最快速而且最安全的建出桥梁来。好，那1997NHK 其实来采访了有一条在应该是触口村中埔乡触口村一条蛮长的桥，然后桥墩柱还蛮高的。那采访完隔年，何明德就刚好往生过世了，所以这个纪录片还蛮有代表性的。这个是列为他们第230号的行人桥，这是翻拍的，拍的有点不太好，就是在阿里山的这个出山口这个地方，所以这边这个桥墩柱要很高很响，这也代表他们的桥梁本身工法一直在进展。那就要问说，那地方志士它的习得也可以有一种进展，一种升华。那有一些桥梁的工法，他们就是因为透过几个师傅作为一种节点，这些师傅他们也承接公路局的一些重要桥梁，最后这些师傅会把新的工法带进来。好，那最后一个小课题，行善团的桥不容易断是实际上2001年的桃子风灾后，在竹山上中下游各有一条桥，公部门发包了2条桥都断了，行善团那条桥就好好在那里，对吧？那这个课题呢，就变成一个很有趣的课题。大部分我们的设想都会说，公部门这有什么好说？就是什么？就是官商勾结、偷工减料。哇，不得了！我去问他们的工匠师傅，合作很久的工匠师傅，他说不是，他们仔细看不是，他说没有偷工减料，反而也许是没有偷工减料才出问题。那他说他们自己才是偷工减料，这是怎么一回事？他说，因为公部门对发包的过程很严格，整个图说上面是怎么写，他就要怎么做，那产生一个问题，就是在地质比较脆弱的地方，你到底要挖下去多深，埋下那个基础桩，埋下去。那公部门的图一开始那个是不是最佳的一个测量都已经不知道了。那等到你真的按照它的尺寸去挖出来，比如说这个桥墩的这个坑必须是5公尺乘6公尺这么宽，那实际上挖不能是这样子，必须是6公尺乘以7公尺。为什么？因为至少要留下1公尺以上给工人下去把那个板模整个框好之后，中间灌浆。那请问这是不是留着1公尺以上的一个空隙了？那回填什么东西？回填挖出来松松的东西。所以他说是这样。那他说他为什么说他们可以偷工减料？因为他们不受公部门这些图的限制，他往下挖一挖到刚刚讲那个北森头、Q 对头或者大岩石马上现场就直接变更设置，就直接说拜托你绑筋的师傅花点稍微施工难一点点的，请你直接钢筋打进去。压下去，处理下去，就等于整个结构体跟地层是连在一起，没有那种所谓埋进其他的东西来看。那为什么公部门那个要求那么严格？就是防弊嘛，防止舞弊。就比如说你告诉我5公尺乘6公尺，结果出来只有3公尺、4公尺，那偷工减料。所以防弊是好事，可是防弊呢，在遇到对地方知识的不了解、不尊重的时候，它就产生一种重大落差。尤其这种层级的桥梁，这种浅山区出来的桥梁，特别容易出现这个情况。就是说，你如果是我们在讲高铁的桥梁、捷运的桥梁，那个没问题，它甚至是不惜重金，用最新工法下去改良圆盘，把它弄到是最稳固。可是不是，这是一个地方上的桥梁，不可能用这种层级。那不可能用这种层级的时候，地方知识它应该这时候要出来，有一个重要性、优先性出来。
那可是呢，产生一个吊诡，就是说房地不成，反而变成叫做有组织的不负责任。大家都知道，我就是访问的几位在大学土木系任教的学长朋友，他们就说，唉，这个事情没办法教。然后大家都知道，就说组织性的弊责，面对这种事情不确定因素，推给仪器、数据机构，推给图面，最后说。就是极端气候，那极端气候为什么行政还没讲没有断？那你为什么断？好，那中间就是刚刚讲的那个问题。好，那这实际我跟了一个他们正在造桥，这个是挖一个中间最重要的基础桩。那有一次我把这个图放给在做一些比较土木建筑界的朋友，他们看这个工地，第一个反应是说，哇！他有点感动，我说什么感动？因为我们平常没有常在看工地，不知道说这工地很漂亮。我说那里漂亮，整个中间没有拉里拉扎一大堆通常工程都是会有些随随便便的环节，没有。然后这个钢筋绑非常均匀那这个也是行善团偷工减料的部分。他们就说，通常现在。公部门要求的配筋密度变得很高，因为921地震之后，公部门就定出一个说这种配筋一定要到某一个程度来。可是他们的实作者，他们说，他们实际上看不是这样，因为抗压跟抗拉那个有一个平衡的比例。那钢筋这个情况你绑得更密会产生一个问题，就是你灌